电脑呢，因为你的电脑哦，有些车子的一个电脑，你只要把电瓶那个电把它断掉的话，对不对？它电脑它就会 reset 掉。好，如果说我在高速公路觉得有误差，那你说要下来再调就 OK。下来再调，不是在那边调。不要马上调，危险。你知道你看哦，你大概瞄一下，就说看你的雷达哦差多少。哦，大约差。大约差那么多来要咱再来调。你进来要照度来讲起来，应该是你安尼调哦，调那个能还 OK 了。107再差的话，大概不会差到109。107应该在107、108那左右。你都要是给我调啊？调105啊。因为最高我装过哈，然后去调教的车子哈，最高是要调到9，包括车友调的来哈，9到9。啊，低的话大概都会在3以上。来讲，兰博一架07的 Yaris， 刚刚它要调到11了，啊11那个已经是几乎没有碰过了。